东港一个计程车司机停车的时阵赛道无扭，结果车辆倒退路专甲司机搞了，人不幸过身。高雄高山出现今年国内头一个本土天狗类群聚病例，拢总4个人，卫生局扩大追查来源，也去当地喷药啊消毒。卫福部拍算予公立托养中心请无相关背景的托养人员，民间团体强烈反对，认为应该先提关薪水才对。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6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英。头先咱做伙来关心的，就是屏东东港有一个路口呢，昨暝短2点钟内就发生2件交通事故，其中上界严重的是一个计程车司机伫路口停车的时阵赛道无扭，结果规台车全安尼倒退路，落尾甲司机搞了，送去病院抢救，人是不幸过身。车停好伫路边，姓王的计程车司机准备要入去车行交班，煞毋知影啥物原因，计程车开始倒退路，直接甲驾驶搞落去车底。对另外一个角度看，姓王的司机互车跌着了后，就失去意识，袂振动啊。附近的民众看到，就赶紧挖过来倒3工救人。因为他退后要过来，他背向这个，他没有看到车子已经在对着他这那个，所以他就是被撞到，一定是反应来不及，就一直被压到车，就卷在车子底下。那其他的头呢也是刚好帮忙去把车子要把它搬起来，因为车子很重嘛，要把它搬起来，要把它拉出来这样子。警方调查，这名64岁姓王的司机，昨暗时6点48分左右，驶着计程车，伫东港朝阳路的计程车行路边停车。落车的时阵，车搁发的，唔知影是手动无扭，也是机仔无拍伫停车的所在，致使车向后壁撸。姓王的查甫拄好行到计程车后壁，去互车弄倒，卡伫底盘，送病院抢救了，宣告死亡。下车时，会许我因操作不当，导致车子向后滑行。是王明刚好行走到车子后方，而遭车子撞倒并卡在底盘，经路人合力将车子抬高后救出，送东港安泰医院救治，经抢救无效，宣告不治。同一个路口，伫昨暗时8点外，因为轿车要目久无注意，就直接对后壁的乌托摆弄落，好佳在无人受伤。警方提醒，要落车的时要检查手动有扭无，确认车辆停好势了后才落车，以免发生危险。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另外一桩交通事故是发生在新北市瑞丰的滨海公路，这是一个40多岁驶沙石仔车的驾驶，甲对向一个30多岁女性所驶的轿车，2台车安尼弄做伙，沙石仔车全冲出去到海岸边石头遐。瑞芳区台2线75.3K， 基隆往宜兰方向，因一引车与自小客发生擦撞，目前肇事原因，警方仍在调查中。好，即马透过这空翕的画面呢，咱会当看到载土石的这沙石仔车呢是冲破滨海公路的护栏，卡伫草坡当中。新北市交通大队是表示讲，这驾驶呢掉伫车底已经未喘气，也那另外一台这轿车的驾驶身躯呢是有真侪大拢有刺伤的情形，即马是由消防救护人员送去到基隆中间病院来甲救治。另外来关心的是，云林麦寮的前乡长蔡中军的在职的时阵，是甲风电厂商讲潘仔去摕到320万，互检方照贪污罪甲伊起诉。尾仔伊受来认罪，而且呢甲钱刑倒转来，一审是判5档6个月，褫夺公权4档，伊表示会提出上诉。2020抗议时阵，有力量厂商要伫咧云林管辖内设风机发电，迄当阵的麦寮乡长蔡长坤早利用乡长的职务，发文要求业者停工，并且用替乡民争取回馈金赔偿做理由，发动抗争，阻止工程，又搁甲业者勒索320万。那在施工的过程中，那以这个蔡长坤为首哈，那他就是去有一个借势借端勒索财物哈，就是利用民众抗争，如果不从的话哈，会让工程延宕。一支风机是40万哈，所以主要应该是320万元的汇款这样。云林地方法院讲，迄当阵力量公司考虑风机工程若是停工1个月，会损失超过4300万，拜托云林县前议长沈东良出来协调。蔡长坤以乡长的职务勒索财物的犯行，确实无应该。因果伫侦查的时阵承认犯行，并且纳回全部的犯罪所得。一审依照贪污治罪条例判5年6个月，褫夺公权4年。被判处的是5年6月了哈。那最主要是因为它本身涉及的法条哈是10年以上的重罪哈。那承审的法官其实已经有考虑到蔡长坤他已经有真审自白并缴出犯罪所得哈，那予以减刑这样。
应当啊。安那讲嘿？阮拜托用的叫民国来交代律师处理，我无多。听到一审判5年6个月，蔡长坤认为判相当。伊讲，迄当阵是受人拜托才会安尼先处理。伫咧收到相关文件了，会交予律师上诉。记者综合报道。海巡金马坪分署勤务指挥中心的前主任庄宗辉呢，伊是涉嫌长期甲重要的公务机密保护中国知影，而且佮收这乌生钱来暗砍两岸的非法走私，也是这掠鱼、掠过界等等的案件。即马检方是照国安法甲贪污等罪加以起诉。两岸关系紧张，中国海警船一直侵扰咱金门海峡，海巡署人员是强力来执法，维护国家安全。不过，前海巡署金马坪分署的勤务指挥中心主任庄宗辉，却是涉嫌长期甲重要公务机密泄露予中国的海警单位，也收钱包庇走私。25号检方依照国安法、贪污也佮告诉法这罪嫌来起诉，并且没收犯罪所得。擅自泄露、交付公务上依秘密之事项与大陆地区所属之海警、渔政机关，建请对庄姓被告判处有期徒刑9年6月，并科新台币600万元罚金。检方调查，曾嫌500向非法业者收钱，金额有上8万块，至少500架海巡的空务表这机密交付予中方，也把300泄露告知，影响边境的管制。检方也发现，伊捌收钱包庇违法业者伫离岛放养。也收钱来协助业者挖界养殖，也是走私。另外也捌泄露诈欺的案件，也佮告知予中国方面。在发生当时，我们就立即一次记2大过，追究他的行政责任，何以免职。我们会加强我们内部教育训练。台湾的周遭海域，包含外离岛、金门、马祖一举一动，就是他们的海巡的动态，都会汇整到勤务指挥中心去。更麻烦的就是说，假设这个勤指中心的主任泄密的话，日常的海巡署的一些正常作息或什么应对方式呢，其实都被中国所掌握。军事专家分析，海巡单位的困制中心掌握台湾海峡的任何一点仔变化，若是重要证据拢予中方来掌握，对着国家安全是非常不利的。海巡应该调整勤务作为，也佮应变的方式，才有法度对抗铺设地带逐渐不断的侵扰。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火车头前夜这地下道呢有两台这电梯是因为予大雨来甲引歹去，所以是昨晚呢是暂时无开放。互一寡行动无方便的人，也是讲这时段呢是真歹来过车路，所以民意代表是要求政府呢爱赶紧来画过路线。也若市政府是回应讲会量早来处理。台南火车站出站口，逐港路济民众咧来来去去。不过，即阵若要过另外一边向，敢若有一部就是行这过路人的地下道，有时段骹路歹行甲心惊惊，哪行哪滑腿，嘛有旅客赶行李真无奈，甚至有人规去违规对顶面的车路甲行过去。这主要因为趁另外一边的电梯，因为日前的大雨甲电梯的控制箱一歹去。那没办法走，我们要绕非常远。那对于就是年纪较长的人，还有行动不便的人，真的是一个很麻烦的事的。这段时间，民众的通行造成很大的问题也要求相关单位一定要尽速的划设这个行人穿越线，让我们的长辈还有行动不便的朋友们在穿越马路能够更加的安全。火车站头前的2台电梯歹一个月，这么增加行动不方便的参时段过车路的困难，敢无叫回应？各种的电梯已经发包有请厂商赶紧修理，相关单位嘛已经校正会勘啊。有民代要求交通局通爱伫火车站画过路线，提供安全的过路动线，嘛建议当派移交协助交通维护，将一并优化圆环整体行人动线及提升交通安全。预计最快年底可进场动工。因应南侧的地下道电梯故障影响无障碍通行部分，交通局将先行设置行穿线及行人专用号志，供用路人通行及辨识。目前公务局已积极赶办修复，期待早日恢复使用。台南市无众业协会嘛反映，伫火车站附近有一间有离横头前的人行道，这甲上过行，对行动无方便的来讲无介友善，因希望买当做伙改善。市府表示讲会个研究解决的方式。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
另外，伫高雄鼓山呢是出现今年国内头一个本土的天狗类群聚病例，这是拢总4个人，其中有3个人呢是带做伙，也因为这4个人呢，即阵啊其实拢无出国去，所以卫生局是有怀疑这感染源可能就是伫个当地。即嘛除了扩大追查来源以外，也去到当地喷药啊消毒。卫生局人员一号确认名单了后，就准备和环保局的人入去喷药啊消毒。高雄鼓山区2号出现今年台湾头一个本土的天狗热病例，而且一困头就是4例，其中有3例，阁是带做伙亲人发生天狗热群聚感染。卫生局26透早随紧急消毒，有民众赶紧将恐怖先载出去，嘛有人将内伫外口的衫裤先收咧，较免去倒着药啊。民众讲，知影发生天狗热，即阵啊会加强预防。我会穿长的长裤啊。来买一罐的防蚊液来喷啊，喷的啊。拢用迄个蚊仔汤，拢为哦舒适安尼啊。哎呀，你看阮拢，蚊仔汤拢微调的啊，阮拢唔敢用开啊。卫生局表示，这摆群聚感染上起头是因为50外岁查甫人23人艰苦，出现头壳痛、想要吐、食袂落镜头，24去病院检查才验出天狗热。卫生局扩大采检179人，发现带做伙2位亲人甲厝边拢患着天狗热，目前拢已经带院治疗。卫生局讲，因为这4人最近拢无出国，感染源到底对倒归来的，阁爱追查。因为伫个案徛街附近发现真侪大网桶的生产点，也随展开摒扫消毒。会针对当地社区约500户到600户进行家户的自身源检查，以及登革热的强制喷药。目前是呈现社区或家庭群聚的一个情形，因此感染源很可能就是在那当地。因为今年针对积水器具的网桶检查有20%的阳性率，卫生局也望民众配合，随时注意徛街环境的整齐，唔通出现网桶的生产点。记者郭家祖、邱朝阳、高阳昌报道。卫福部是有打算要稳准公立的托婴中心呢，未来是会当请这无相关背景的托婴人员。这民间团体是强烈反对，认为这欠工呢应该就爱先提悬薪水，才通请人来做。面对这批评，卫福部表示讲，目前敢若是预告的阶段尔，即嘛是当咧收集意见，绝对袂做出伤害囡仔的政策。父母家囡仔送去托婴中心受到不当对待的新闻不时拢有。在今年2月，高雄传出2名托婴人员，甲3个月大红婴仔强灌乳啉，佮家洗喙皮。伫3月份，佮传出台中有托婴员刁工甲囡仔的脚扭掉咧，互伊直接倒向兄后裤，直接弄到涂骹。囡仔伫托婴中心敢有受到好好的对待，真侪父母拢真关心。传出卫福部预告离校福利机构设置标准的草案，打算稳准公立托婴中心会当用无相关背景、无证照人员解决欠工的问题，这引起家长团体不满，大声批评。照顾年纪小的婴幼儿，托育安全特别不能够被妥协，让没有接受过专业训练的人进入照顾现场。小孩子连一句完整的话都不会说，那他发烧、吐奶，甚至呼吸困难的时候，完全是仰赖第一线的托育人员。家长团体也做一份调查，显示有9成4的民众嘛反对，因认为要解决欠工，应该是要提悬薪水，降低流动率才对。真的提升到薪资，真的这个薪资才能够入托育人员的口袋。如果是依目前的准公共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解决。留住人才的部分，我们现在所定出去的这个草案的条文，让大家有一些误解，以为我们其实是对于进来的人是没有这个资格的限制。我想造成大家误解，应该是我们文字上的处理没有处理好。从卫福部的立场，维护0到2岁的儿童在托婴中心的照顾品质，是我们放在第一位。对此，卫福部是回应，目前草案搁伫预告的阶段，因会收集各界意见，会参考民团的建议，来解决托育现场欠工问题，一定会甲保护囡仔安全放伫第一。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标了抓到一个在地上大规模这集团性的环保犯罪，这是发生伫后龙。有人呢是伫山沟来偷倒营建废弃物，这面积已经有5个骹球场遐尔大，乌心钱已经赚买3亿啊！即马检方是拢总甲49个人甲起诉。
车冷冷的山谷中出现大量土风，色调真无协调，量体真大，甚至透过画青画面拢看会到。实际到现场一看，全拢是废弃的庄仔厝也建筑废材。检方表示，苗栗后龙这个山谷长久以来正做犯罪集团头道一区，为空气画面会当看到规个山谷拢是废土，经过10个月查缉，成功破获这个环保犯罪集团。我们过去只着重在我们抓到最后的司机，但是我们并没有能力甚至是没有办法去追溯上面的一个弃置废弃物的源头，所以这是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检方查出，这个集团为着闪废土的清运费用，将北部建安产生的废土由配合的清运业者运到苗栗岛，再由土资调业者开假的处理证明，三方形成完整的犯罪链。检方最近侦结，以涉嫌组织犯罪、违反废弃物清理法甲规则文书等罪，起诉包括北市土资处理商业农业工会理事长，甲一名后人地面代表，有49人，其中15个人获羁押禁见。我签什么字？他自己的土地啊，自己的车队啊，自己的公司有没有？他们自己下猪场的公司在运转的，那也不用我们去牵线啊。检方表示，查获的5个非法的弃置地点，总面积大约等于5座脚球场，其中一个废弃物也堆到10层楼高，犯罪所得掠算大约3亿。不过为什么时阵开始到已经尽派赔偿？苗栗县府表示，内政部虽然登记进行维持查捕，不过实际到现场了解也要时间。内政部的文下来之后，到我们的地政处会发文到18乡镇公所，他如果是查报是否违规，地政处会移到我们农政单位。苗栗县府表示，为清查捕行文到县府甲公所，拢爱行政流程，未来除了协调简化，也会加强甲警方合作，阻止环保犯罪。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另外，伫高雄凤山区延环的这工厂是真侪，所以特别是就传出头排废水的案件。这环保局呢，今年到今已经查到16件，这个月有7件拢是食品工厂伫水头来头排废水。当地人讲呢，只要是透风的时阵，这规条巷仔就拢臭咪毛，生活品质实在有够歹。做讲新圳水头这条沟仔内底水白白落落，顶悬阁铺一沿垃圾啊，风一吹过来，一阵正歹闻的臭味随降入鼻孔底。高雄大树下厝家60行家，大约40户的居民，规年冬天拢爱闻这款臭味。居民讲，这个厝差不多30-40栋啊，因过也无工业城的时，厝后这条沟仔水清鱼也阁济。自从工厂愈来愈济了后，这条沟仔完全变款，大家拢生活伫臭味当中。迄臭鸟只啊味咱平平，迄种味种臭真啊闻无的啊。啊，敢敲倒我过，等下爱佫禁几个月。拢迄落猪肉废水啦。猪肉啊，豆都做超生呢。检验说没有毒啦，那叫没有毒，那个毒死人，那个很臭。大家这边的臭到都那个都说头痛头晕，都不住这边，有些还甚至去外面住。居民环境臭味影响生活，环保局也随启动专案稽查，想不到对7月25起1个月时间，就伫巷仔边100公尺远的工业城查到7间食品工厂头排废水。环保局表示，凤山区沿环有10多间工厂，因为定发生头排废水的代志，因今年甲当拢总查到16件，其中下厝的这7件，除了裁罚3万至8万以外，也爱业者限期改善。经本局采样检测。悬浮固体及化学需氧量经超过法规标准80倍以上，已要求业者加装处理设备，并限期改善，且针对上述区域持续加强稽查。除了加强稽查，居民望公部门会当要求业者爱做好废水设备的改善，莫可见逐工门窗拢爱关条条，就连衫裤嘛因为惊倒着味，唔敢拿伫外口。记者柯家如邱朝阳高雄场报道。进前，这受到风雨吞打的中南部呢，这菜色酸顿甲食咸中都连肉，这价销嘛大起。即马做学校营养午餐的业者呢，头壳有影是无咧烧，嘛因为是和学校呢签1档的契约，所以无法度凊彩就来调整着价销。即马掠长补底有影是真简单的代志。进前大水雨，中南部青菜产区是受灾真严重，然后这青菜价销是变真贵。就连猪肉价销最近的批发价每公斤也伫个900块以上，对着菜甲肉拢起起来。各中各小又搁即要开学啊，也后来团线业者一直讲挡袂牢咯。
午餐的价格在暑假换约的时候重新招标，其实价格都定了，所以学校午餐其实风险就在于说价格定了，所以这一整年的这个午餐的这个食材波动，厂商都要概括承受。当然短期可以因应，可是很多家长其实也反映说，当时豆芽菜吃太多了。因为团膳业者毕竟他有他的一个考量，可是如果说像这样的一个比例，就会影响到孩子的一个营养跟健康。也照顾少因少家己吸收成本，而且业者得占先用，豆菜也是冷冻青菜来应用。也若猪肉也是供应，只是我都向你接提供。不过最近若菜甲肉拢起起来，台北市农商工会宣布，2价每公斤批发价对44块起到46块。两个中央迄个风台落了，还未恢复再无两大项起，都要搁起2块，还无两好卖啊。农商工会讲，因为菜较贵，所以真侪民众就较接来买鸡卵。对于农粮署的数据来看，国内青菜计销伫8月11迄礼拜，平均每公斤是60块3，到18迄礼拜计销来到平均每公斤是50块3，60块。短期蔬菜都已经陆续复工完成，来采收上市，大概在我们的9月上旬的时候会更趋稳定。也若过来换地计销，对7月初开始，平均每公斤106.07块，一直到8月也差不多拢是每公斤超过100块。2日更加来到每公斤112.04块，比7月初加贵6块。农业部讲，计销渴望第2底慢慢回归常态。不过，只也予部分团膳业者讲，下学期开学即天实在真歹经落去。记者综合报道。好，顶个月这风台大雨是安尼接续来，这也影响到中南部菜色的生产，致使到这市场呢菜色大起。嘉义县太保呢受种长爱青龙，即嘛是为着要来感谢破祖文化里的里长长期对因的支持，所以免费来捐300多斤的葱仔，予破祖文化里的里民，希望伫即嘛菜价当季的时阵，会当减轻里民的一寡负担。农民无应甲收成起来葱仔做整理，准备要交予果菜市场。这位伫中南部种葱仔的太保青龙，家己嘛因为顶个月风台大水，予葱仔的收成剩无一半，伊阁无惜成本，捐予家己县破祖文化里的里民。之前里长有帮忙，在滞销的时候有帮忙，帮忙倒销这些货。你即马就是既然你有来咧甲你斗相共，就就是这批我就无算成本啊，就规个互你分的里民，算互你食无钱安尼。青龙讲，即届风台大水，互因葱仔损失超过8成，即马只藤高的葱仔拢是无互风台大水引起的，所以葱仔即阵仔的价钱唔若悬，而且量嘛无济。就因这葱仔对远底起来时阵有无？就是拢安尼土个爱整理互清气安尼，整理互清气有无？再个放过冬。放过冬了有无？再个过细安尼。一斤草伫150块遐，伊一捆5斤的草为网友去买75的，所以送320斤草伫7至8万。青龙表示，风台了后要甲葱仔搁种回来，为买材仔开始，上起码搁需要3个月以上的时间。所以即马葱仔虽然将做菜金，但是会当伫这个时阵用葱仔来感谢当初捌支持过家己的人，也是感觉真欢喜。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国际消息先带大家来关心，这美国总统川普表示讲，有可能会伫芝加哥来部署国民兵仔来打击犯罪。面对这伊利诺州的批评，川普讲家己只是一个有常识的人。另外呢，已经部署伫咧华府的这国民兵仔，这礼拜开始在身躯顶拢扎武器来巡逻。美国总统川普指示9月份部署几千个国民兵去芝加哥，加强打击犯罪甲非法的移民，引起伊利诺伊州州长强烈的反对，讲会采取法律行动来阻挡部署，指控川普是想要用这个手段对民主党控制的城市政治打压。We have made no requests for federal intervention, none, and ask if they want their neighborhoods turned into a war zone by a wannabe dictator. I'm not a dictator. I'm a man with great common sense and I'm a smart person. 普利祖克认为讲，这完全是川普咧找理由，要甲军队部署去南州或者是内底的城市，来威胁伊的政治对手。普利祖克是民主党人，嘛是好野人，互看做是2028年竞选总统可能的人选。顶个月初就已经部署国民兵的华府，伫国防部长赫格塞斯顶礼拜批准会当炸枪了后，即马伫街仔路拢会当看到国民兵炸武器伫路面巡逻。
It's a unique sight indeed to see members of the National Guard wearing fatigues and carrying weapons and walking around the nation's capital. It's also worth noting that National Guard members have been seen cleaning areas and carrying garbage bags in what they are saying is part of a broader beautification effort to improve neighborhoods. 川普迄一日还佫下令佫公布，确保每一个州拢爱部署国民兵，会当快速动员协助平息动乱，还佫应该爱成立一支快速反应部队，会当伫咧全国部署。公司新闻吴良编译。中国宣布要伫咧西藏咧来起全球规模上界大的水坝，这有价10吨的完工。也毋过，即马外界呢是真烦恼，讲这北京可能有能力会来掌握到水尾的水量，所以印度新德里就赶紧来推出家己的水坝计划，煞引起着边境居民的抗议。石头顶面红色的字写“无爱水坝，无爱勘查”。印度阿鲁纳查邦的佩雍村居民烦恼，印度水坝计划会甲肥的产地抢走，影响因做事甲讨炭。Dan bidartai, ऐसे कोतल गाछ का ये भी पारताई, नाशपाती भी करताई, सब चीज करताई। उसी से हम लोग उसी का घास का निकालने वाला का सामान से हम लोग बिक्री करके बस्ता उस्ता को पड़ताई, हम लोग उसी से काताई, इसलिए दाम बनने नहीं देगा। 真济落巴族人强调，小安河毋但是水源，也是因文化甲文明的汇落。水坝若起好，会毁掉代代相传的地地。 सिर्फ हमारा कल्चर से नहीं, हमारे संस्कृति से नहीं, हमारे सभ्यता से भी वो जुड़ा हुआ है सिविलाइजेशन से, क्योंकि हमारा पुरको ये सियांग नदी के किनारे ये खेती उती करके वो बना के दिया है। 因为中国伫西藏启动超级水坝工程，印度烦恼水尾可换的水量可能会大减少到85%，所以赶紧推动起上石安水坝，会当欠水来应付可换，也会当防止熊熊做大水。新德里当局烦恼讲，这个举动会互讲家己有部分印度阿鲁纳查邦主权的中国，加水的控制权加做武器。专家分析，中国推动超级水坝，毋但是为着传统的发电，也是为着满足人工智慧甲数据中心真大的能源需求。 China needs huger and huger amounts of energy. To take one issue that's been hugely in the news recently, but people don't always associate with water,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But to make AI work, you need massive data farms, which need massive amounts of electricity to go into them. 专家指出，中国甲印度无水资源共享的协议，若无跨境的合作，双方可还时烧钱起水坝的情形，会加重区域的紧张，南亚可能会面对新型的水战风险。公司新闻第一人编译。 这风台减鱼扫对海南岛去了后呢，即马世界是透风落雨做大水。中国海南省呢，这车路甲通讯拢未通。因若越南即马灾情是搁较严重，官方赶紧来疏开60万人，有35万的官兵带兵，随时要来展开救援行动。 海边的树仔互风性价拢处处去，大影一直拍划定起来。有一寡路甚至河海水拢淹甲无看的，市区路边的一寡树仔挡袂牢强风，已经倒去。减去风台70外南，25日到4点外已经登陆，风的速度118到133公里，雨也正大。当地居民讲正惊人。 phải dùng một từ khủng khiếp. Bây giờ bão chưa vào mà có những khí đứng ở trên nhìn xuống ấy, sông biển có những cơn lên tầm 2 mét. Và hiện bây giờ nước biển ở lên gần đến nước Minh Minh. Việc này là một việc rất kinh khủng. Trong lúc còn bão còn đến nếu như theo đúng dự báo thì phải còn đến 5 đến 6 tiếng nữa thì bão mới đổ bộ. 越南已經疏散要到60萬人，除了沿海的河靜省、中部幾類省也下令疏散。減去是今年較大上強的風台之一，這2天就對熱帶性低氣壓變做強烈風台。 當局部署35萬兵力，準備應付風台可能造成的災情。當地有一個查甫人在整理厝頂時陣吸到電死亡。當局警告山區可能有山大水土石流。救援人員清理河風車架倒規排的路樹，有一寡一個橫倒佇咧路中，就連奧多麥也無法度過。減去佇70外南進前，已經掃過中國的海南省，造成真濟路封起來。 無水無電，通訊也斷去。氣象專家講，減去風台會向寮國加泰國北部的方向山震動，經過所在攏要注意大雨加山大水。去年某一個風台就造成超過300人死亡。專家講，氣候變遷和極端風台形成速度更較緊，要隨時做好防災準備。公司新聞張偉林編輯。
来关心国内这火烧的意外，这是发生伫南投草屯的有一间工厂，今仔日透早发生火灾。这消防人员伫现场是发现一具大体。另外，伫台中大雅的张梅嘛发生这火烧厝的意外，厝主等3个人落尾是顺利甲救起来，有小可砸着伤。 消防人员喷水拍火，南投草屯的玉屏路一间五金加工厂，26早起6点多大火，因为厂房内面拢是机器工固定高度的设备，现场火炭正紧。现场的资源阁无够，所以消防队是由附近水鸟潭的水来拍火，火伫半点钟内控制。现场发现一具烧甲乌草搭，唔知影身份的尸体。公所讲，敢若是线路伤久才会导火，会协助慰问罹难者的家属。 现场这边也没有消防车，因为道路很狭小，所以我们是采取旁边鸟水潭的天然水源做我们的救灾水源使用。那之后我们最后是到最角落的时候才发现有一位罹难者。先会发放1万块的慰问金叫我们再向县府再来争取20万的那个丧葬补助会给他们。 台中电雅区的电雅路巷下一栋3层楼的透天厝，25暗时11点多也导火。厝主是做门窗的，伫1楼有蹲真侪高度的门房建材，所以火炭正紧。附近的客家赶紧来刹车，相对来了，甲厝内3人救出，即若小可砸着。厝主讲有听到爆炸的声音。火足大，安尼玻璃瓶就崩开，就崩了。听到我先听到嘣2、3下，嘣这个声，嘣3下，没什么关系。找到他们的时候是在2楼的后方，那也从那个1楼把他们救出来，这样。来，旁边就上去。 3层楼拢导火，消防人员赶紧由水线拍火。另外，云林启东满园村26透早1点多也明体导火。我没有在第一时间就接触到屋主，他表示他出勤也有失败，可是他飞机有稍微擦到一半。消防局讲，3楼厝顶是违建的铁皮厝，火伫1点钟了拍花。4月厝主一开始家己拍火时阵小可烧烫伤，已经送病治疗。这3件火警导火原因，即马还阁伫咧调查。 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这经济部绿能推动中心呢，竟然传出备案，这是政府执行长郑义林，伊是涉嫌帮助绿能的业者来开公司，另外呢，佮收买200万的乌西钱。即马检方已经甲伊声押禁见。原来行政院长郑永泰甲总统府拢表示讲，绝对袂甲轻轻啊放过。 穿朴色普罗衫和底裤，伫法警的传领之下，对身份识行出来。伊是前经济部绿能科技产业推动中心的副执行长郑义林，即马说讲入备案，方所涉约谈。嘛，做伙互调查的，还有郑义林的爸母和台电的高层，政府总经理肖胜任、副总兼执行长的柯国良等等，拢总9个被告，5个证人。先后郑义林洪声啊，伊的爸母一人10万交保。大家好，我叫郑义林。 今天将跟大家分享有关台大经济系的一切。检方即摆调查的重点，就伫咧经济部的力推中心，前副执行长郑义林。根据了解，调查局接到证据，讲伊伫咧任职的期间，疑似向台电施压灌输亏电用量，帮助业者开绿能公司收乌钱200万。检警伫25暗时分22路大动作来搜查。他年纪轻轻的，主要是有政务委员无姓的政务员在后面罩着所以我们希望减掉呢，就是除恶务尽。只要涉贪，只要涉及舞弊，不论蓝绿，不论是谁，都要严办。郑义林过去捌做行政院人员和检察办公室的主任，和民进党智库，接落来阁转任经济部力推中心的副执行长，阁虽然说出任台中环海的董事，热电收电平台台地电的总经理，背景真高，引起关注。总统一再表达他的立场，任何涉入司法的案件，不分党派，也不问何人，只要有司法侦办的相关证据，他的立场都支持依法严惩，勿枉勿纵。经济部涉入备案府院的立场相同，表示讲对非法的事件绝对会追查到底，强烈制止。经济部这边表示讲尊重司法调查，若是有需要会配合侦办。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又有人因为起摩拜来出代志啊！这是昨暗咧，新北市三重埔有一间卖猪脚卤肉饭的，这内底呢有2个人客是因为变数甲座位的问题，甲店员来起冲突，双方起骹动手，互相提告对方伤害罪，即马专案已经移送侦办。
伫饭店馆甲卤肉汤淋起哩，潘公公的卤肉饭就会当上桌。这间猪脚卤肉饭的老店，本来到食饭的时段，人就吵，想袂到煞发生冲突。故意丢你吗？对啊，不然呢？我就只是跟他说厕所不在那边。店员因为风破甲几分熟的饭菜，是去甲警察讲，来这食饭的2个人客，因为买唔到便所的所在，甲因说明了后，颠倒起配面，而且纠纷也唔难安尼。跟他说6桌不开放，6桌是8到6个人，然后直接更用力走。因为便所的问题已经完一停啊，所来安排座位又搁弯起来，人客是起一个甲饭菜泡对店员的分数器，了后双方怎起卡动手。应该是他坐大桌的啦，因为2个人我们会安排小桌的让他坐。有喝一点酒啊，因为有员工讲话的口气不是很好，还是怎样，都这样纠纷了。冲突发生伫咧新北市三重埔，25暗时6点外，3个人相拍了后拢受伤，其中一个40多岁人客有侧伤，27岁店员目睭扁去挂着，双方互相告伤害以外，店员嘛提告妨害名誉。双方互提告诉，本分局依法受理，讯后依伤害等罪将知识3人移请新北地检署侦办。类似的冲突顶日在伫新北市嘛发生，有一个查甫人去甲豆奶店借便所，因为去互拒绝，就动手耍长人店头的设备，搁甲员工扇喙皮。遐若台北市有人起摩拜，就乌白讲车攻击过路人，还搁甲车厢的玻璃门暂互破。伫情绪失控的情形之下，做出这个无理性的行为，事后拢都要付出代价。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食安的议题，这是食药署呢有调查73间泡菜的业者，结果发现讲这当中有4间是无符合规定。其中一个真有名的协发行，伊是以冷藏的方式来送冷冻的商品，而且呢这产品的标示嘛有问题，互卫生局加罚38万。即卖业者有出面来回实的，而且嘛强调这内部会加强查核。天气真热，菜咸真适合开皮。不过最近食药署公布，针对73间菜咸的制作业者进行查核，计共4间无下规定。其中网络真情的协发行菜咸，红客查发现真侪项违规，台南市卫生局给罚38万。本市一家泡菜业者查获冷冻产品以冷藏运送，已依食安法第8条处新台币24万元罚款。另外2款泡菜产品标示不符，另外1款则是标示字体小于0.2公分。3件共依食安法第22条及第28条处新台币14万元的罚款。特别重视一下细节，其实你能够重视细节的话呢，你这个食安很重视的话，你的产业才能够走得长长久久。对此，业者也发出声明强调，所有的商品拢以冷藏也是冷冻的方式再送。那部分小型的包装，因为无为通写，无达到法规要求的字迹大小，因会实的也强调，所有的产品拢已经通过食品检验，安全无问题。是我们的包材的商品资讯没有做及时的更新，然后部分的商品的标签的字迹啊，因为我们的标签我们的包装啦，它其实比较小的关系，所以在把所有全展开的产品资讯放上去的情况下，确实会比较不符合就是目前那个官方这边的规范部分，我们还是会做就是后续的调整。卫生局也呼吁相关的业者应该爱家己管理，加强内部稽查机制，也监督改善欠点，减少商品无符合卫生标准的情形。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政治界的消息来看，这内阁改组进度到倒，即马各界拢真关注。行政院长戴荣泰表示讲，这部长甲处长呢，拢总有超过5个人会来调整，也毋过国安团队是无伫咧内阁的名单内底，所以会交由总统府来处理。即马大家伫咧注意内阁改组的幅度，行政院长杜永泰二人第一遍讲，变动的名单超过5位。如果是从部长加次长的话，我认为人数超过5人。超过5人，有可能超过10人以上吗？数字不代表一切啦。国安不在我们现在所谓内阁的名单当中，那是府方在处理的。希望本周能够尽快决定。就是这个礼拜5下班以前。如果能够更早的话，会更符合您的期待。杜永泰讲，相关人选也搁伫咧定选，会赶紧向各人说明。另外，团讲总统赖清德也伫咧调整民进党立法院党团运作的模式。8月开始，每礼拜3的高层会议扩大召开，6日党团7场。大家认为是叫总调关建平放平权。总统扩大高层会
会议是希望柯总召释权吗？总统柯总召是不是应该要下台交棒？虽然关键民讲总调任期是1年未提前下台，不过党内不满的情绪愈来愈悬。民进党台南立委郭国文就讲，几工前的党团大会对破发现金的问题，甲关键民讲了无啥欢喜，也批评关键民假团性质，拢无出别人的意见，造成的一些基层的一个焦虑。我就脱口而出讲出了那些话。党团的路线呢，过去呢所采取对立的方式，我个人主张应该换成对话的方式。那谁适合来担任这个对话型的党团干部？这样的人就是适合来担任未来的党团的领导人。确实，在普发现金议题上，我们可以看见区域委员确实有自己承受到非常多人民的意见所带来的压力。那我觉得把这样的压力的声音带回去，总统府跟行政院作为施政的考量，当然是非常非常重要。已经讲后一个会期背过做党团干部的陈培瑜是出来替关键民讲话，不过日夜内面检讨的声音是也未煞。记者综合报道。即马针对这总预算的追加案的行政院长杜永泰表示讲，主要就是考虑到各地方政府也有各部会这财务的需求，所以未来增加债务。也毋过在野党是积极讲，这当中呢12个部会预算有超过3成是本地互人抬掉，结果呢佫变倒转来，认为讲安尼做就是互立法院的职权会变弱去。追加预算税出追加878亿元，将以原预算收支剩余予以弥平。行政院长杜永泰带领主计甲财政相关部会首长，针对114年度总预算追加案报告。不过，南亚立委不满，在878亿当中，竟然包括2届立委罢免案甲公投的15亿。当时我们就说嘛，你们搞一个罢免，用的就是2倍金，是救命钱。好，你们现在害怕了，来追加预算，纳税人有让你们搞大罢免吗？罢免是公民所发动的，公投是立法院所发动的，在行政机关看起来都是一样。在野党积极讲，进前这篇效果无好的预算有抬调，不过去预算中心调查发现讲，即马佫变倒转来，而且有甲132亿外，等于是要一半的部会预算佫变倒来比率超过3成。比如说内政部，它的回编率高达90%以上。不说我们把房屋租金删掉了，有回编回来吗？如果我们论删，请问为什么这件预算书里面没有编回来？为什么没有？你有没有道歉？报告委员，如果是因为冻结而误戳为删除，那这一点我表示道歉，并不是造谣，确实有一些是删除，确实有很多是删除的。你很有可能是中华民国有史以来第一个违宪，而且一直违法，不愿意好好编列、依法编列预算的行政院长，前无古人后无来者。行政机关认为有违宪之余，送请大法官解释，申请暂时处分，这是宪法赋给我们的权利跟责任。杜永泰强调讲，预算佫变倒转来是为了争取机会，互立法院了解各部会困难。强调顶一大大幅度抬中央的总预算，已经互政府施政的量能真恶预期。114年是审查总预算史上最混乱、删减最多、冻结最严格，这是史上未见。民进党甲朝野的政党发声，希望爱展现理性，不过若被坚持，就要严格审查，避免逃脱。行政院讲，追加预算未增加债务，嘛呼吁两院应该爱有良性的互动。记者综合报道。8月23这大罢免的选举已经结束，本地咧罢免这南投立委马文君的志工，即马是改去申请来设一个公共事务的协会，要来监督南投的大细项代志，亲像是环境、教育，也是讲这交通等等，就是要为地方的发展来尽一份力量。罢免选举结束，发起罢免南投立委马文君的公民团体奥巴马并无结束，嘛无解散。8日暗伫咧南投县玻璃店的据点继续开会，正式宣布因要延续这波公民力量，转型变作监督南投发展的公共事务协会。这大组、这团结的力量，咱要来甲延续落去。好，这是迄阵啊，我和另外一个工作人员 Kate 的想法。协会表示，协会内的志工妈妈为少，拢正关心县内儿童权利、教育路权者的生活议题。因为协会第一件要关心的议题，就是玻璃店的水管头，设开起物掩埋场，恐惊会对水管造成污染的代志。
埔里水资源的议题、埋场的议题，也是我们首要的目标。那我们可能会透过邀请讲座，讲者来进来埔里，就是办例行性的讲座，或者是延伸读书会的方式，然后大家来做交流。协会强调，未来因嘛针对南投县内公民议题办理相关讲座、读册会，甚至伫选举要到的时阵，会要求候选人对重要政策表明态度甲想法，成为地方监督的力量。记者邢平琪南投报道。来看这几档，这高雄呢是因为科技产业来带动发展，平均这厝价呢是起36%。即马有少年人表示讲，这买厝是真吃力的代志，所以希望政府会当提供绩效合理的社会主体来互人说。有民间团体是建议讲，会当来参考外国的政策，限制用买厝来查关价。高雄这几年因为科技产业带动经济发展甲正紧，厝价含厝税嘛对得起。根据民间房产巨联定中心的统计，这5年来高雄青年买第一间厝的计数对815万起到1109万，起幅是36%。有伫咧高雄读册的少年家表示，若是以薪水3-4万来讲，加上通货膨胀，逐项起要买厝是真吃力，嘛希望政府提供绩效合理的社会主体。我们可能要自己自备这个头期款，那我们其实就可以从我们租补助减少可能4-5千块的平常的这个小的可能要缴给房东的这个费用。当然也会希望说，我们的政府可以有更多元的一些居住的一些方案，例如说我们的社会住宅，就是是不是可以有更就是合理的价格，然后还有更多的一些申请的资格。长期关心居住清气的民间团体表示，经济发展带动厝价起悬是国际拢有的问题。少年家嘛是这房产市场内底的脆弱族群。民团认为，全国除了社会主体的量不够，加才通细6年。另外，亲像合意主体，伊嘛建议政府会当参考国外政策，限制买厝来查关价。你这20年来吼，唔是讲你这厝袂当卖，可是你这厝卖吼，你只能卖给下一个首购族，你袂上下人拢卖。第二，你卖价销甲市场无关系，你要用政府的公式去卖，就不管你外口的房价已经涨多高。为着要让少年家会当安居乐业，9月有民间团体和立委要招专家学者，也更有少年家做伙来伫咧高雄共同举办青年安居论坛，希望了解少年世代的需求甲困境，通成做未来主体政策的参考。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国检署调查，在国中甲高中有挖三社的学生呢，是生活伫咧离手婚的环境当中。医师就来指出讲，这离手婚呢会影响到咱的呼吸道，也会增加治着肺癌的风险。甚至这粉呢留伫咧衫裤，也是讲家居这环境的三手粉，嘛会影响到咱的健康。就连厝内这狗仔甲猫仔嘛同款的受害。食薰会影响健康，就算囡仔、少年家无食薰，但厝内若有人食薰，这个囡仔健康嘛会受到威胁。根据国检署民国112年的食薰行为调查，国中生和高中生受到家庭中离手薰影响的比例是26%左右，等于有我3成的少年家生活伫离手薰的环境当中。不是只有承认哈，一般人会受到这个2手烟、3手烟的危害，连我们家里的毛小孩也有将近1/3以上哈，他们也在这种空污啊，就是家庭空污的这个危害中哈。2手烟它是影响到全身体，那我们当然一般的话，常常会注意到就是心血管疾病，还有就是那个肺部的疾病。医生指出，离手薰会影响气管，嘛会增加得到肺炎的风险，甚至三手薰嘛会影响健康，连厝内的狗仔甲猫仔嘛拢会受害。你还要小心3手烟。3手烟就是你烟熄掉之后呢，你的毛发、你的衣服，你跑回来抱小孩，小孩闻还是觉得这个臭臭的。像猫喜欢舔它的毛发，所以它其实就无形中会把这些尼古丁啊、这些烟油啊，其实都全部都吃进去了。所以对猫儿来讲的话，其实猫比较会常见到是口腔的癌症，所以。那对狗而言的话，我们就会比较常看到它是一些肺部的刺激，或是肺部的肿瘤，或是呼吸道鼻腔的一些肿瘤的问题。国检署为着鼓励民众解薰，有提供真侪免费的解薰服务，呼吁民众为着厝内人和动物伴的健康，爱赶紧解薰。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
宜兰三星乡的安龙溪呢，有国际级的轻艇的赛道开放予各界来申请使用，县政府是无收钱的。不过即摆呢，有民意代表是认为讲应该爱来收钱，安尼才行来维护甲管理。啊，那县政府是表示讲会研究收费的办法，每年都会实施。专注伫安龙溪的轻艇乡路赛道在做训练，希望伫国际赛场争取好成绩。这座赛道是咱国第一座国际级人工乡路赛道，开放予各界申请使用。不过赛道的使用，县政府有定规范，但是并无收钱。有民代认为应该收钱。我在这里建议咱县政府一定要有一个着收清洁费。民代嘛建议轻艇乡路赛道比赛的时阵，至少是需要10个救生员，但即马要找救生人才是真无简单，会互各机关团体真歹来使用赛道办比赛和训练。县政府应该培训救生人才，替赛道来配备。我们场地优先，一定要优先给在地的选手。而且是要免费啦。轻艇协会认为讲，为了培育更较侪在地轻艇的人才，针对在地的选手使用赛道的时阵，应该卖收费，而且会当优先使用。另外，收费的办法，因为赛道的维护是包括机电和高费用袂少，协会支持收费才较好来维护。对，这个场地是倾向使用者付费，那也希望未来一起来维护我们这个场地。那希望在我们年底前能够去做一个评估研议以后，那在明年1月1号能够做实施。目前县政府针对赛道的使用是有定相关规范，机关团体使用时阵若是违反规范，会先甲扣道，若是扣扣了，阁无爱听就袂阁互伊照啊。县政府讲，赛道使用的相关收费，伫年底进前会建议出办法，按算伫明年1月初1上路。救生人才的部分会建立人才库，每合有需求的团体个人和救生协会联络。公视新闻综合报道。伫中华殿中的高山寺呢，有日本时代所留落来的这神社的遗址，包括着用来放祭奠器具的库房。也毋过即马呢，煞风声讲这庙方有要甲拆掉的拍算。文化局是表示讲，其实地主呢只是咧做水土保持的工程尔，目前已经甲暂定这古迹，避免时间的破坏。这个所在是过去日本时代殿中神社放祭奠相关器具的库房，已经有86年的历史。即阵煞风声讲地主按算要拆掉，伫网络引起不少讨论，在地民众嘛真关心。1939年咧起的这殿中神社，对殿中来讲是一个最重要的历史发展的建筑，嘛是日本时代伫殿中留落来上大规模的信用设施。其中除了这个汽机社之外，还有石灯笼，而这个昭和14年有这个碑，等于讲这3个日本时代所留落来这个文物殿中最重要的这个文化资产。文书工作者表示，1939年起造的殿中神社是日本时代元林郡的第2座神社。1957年改建成做高山寺，即阵干那村放拜拜发起的库房、石灯、石碑等等。面对网络风声讲要拆库房，地主真无奈，表示因只是咧做公共设施的相关工程。文化局目前嘛已经先甲库房列做暂定古迹。田中蛇社遗迹所有权人为古山氏。25号中午，文化局接获民众通报，立即派员并与文资委员一起到现场查看。现场的确有看到一些公事在附近进行所以马上依照文化资产法第20条规定，先暂停古迹文化局表示，随后会依照文资法进行相关的审议，希望大家做伙来守护重要的文化资产。文书工作者也认为，县府应该透过这个机会，甲地方、土地所有权人好好讨论沟通，互有文化价值的位置会当保存落来，嘛袂互所有权人感觉权利有损失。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新竹市即马已经开始来实施全国头一个垃圾水排放管理的自治条例。即马为着要互学生会当来了解当地水源甲生态，所以除了带学生囡仔会当实地来行大家的水源甲生态以外，嘛透过实验，互大家会当愈较了解。桶子要洗3次，瓶子也要洗3次，最后才装这个水。在好河川内底的水用桶仔慢慢救起来，准备透过检测来了解目前水质状况。大家搁穿护鞋行到水准，透过老师的解说，实际去学习安怎保护生态环境。我们平常在用的这些就是清洁用品里面可能会排放家庭废水，那这些家庭废水自然而然就会排放到这个河川或甚至到海洋里面，也让我更了解说，未来我们能够身为学生，我们都能够
做更多什么其他的事情，可以去帮助这个河川变得更好。例如说，我家是喝头前溪的水，所以水质当然重要。因为如果水质不好，那等于是我喝进肚子里的水都不好。长期关心新竹水源生态环保团体指出，活动目的希望大家爱同齐保护水质，也希望更较侪少年人会当来参与保护行动。特别挑选了离他们家园不会很远的，看起来像臭水沟的地方，进到这个水圳里面去认识它。好，那这个水圳呢，其实平常一般的人经过会以为是臭水沟，因为它可能会汇入家庭来的污水，或者是餐厅的油污废水。那他们以前是从河岸上面去看底部，但今天真正穿着雨鞋走进去的时候，就会理解，灌溉水其实它目前遭遇的困境是什么。学生甲养回来的水经过检测，要了解目前水质的状况，也对过程中去认识家己家乡的水源，甲保护环境的重要。透过活动，幕后这少年家更加重视台湾河川的环保议题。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下晡晡的天气，则会来关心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30度到36度，中部地区是29度到34度，南部地区29度到36度。东部地区是29度到33度，今仔外岛地区28度到33度。以上就是这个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